大家平安。今仔这个经文皮啊、麦啊，这有当时啊，徛个到台顶哦，真侪物件你会发觉拢无相像。真期待有机会，咱中间有侪人有机会，当较接有机会起来台顶，然后这是一个真好的训练。OK， 咱若讲。这世间是上帝所创造，上帝的权能无所不能、无所不在，上帝无所不知，上帝是对无创造有。各位请问，这世间有遐侪歹，歹对倒位来？歹是毋是上帝创造的？若是上帝创造歹，安尼这个上帝敢是好？今日咱来想这个问题吼，歹对倒位来？这世间有真侪黑暗，黑暗对倒位来？上帝讲我是光，上帝是对黑暗混沌创造光，创造特殊，创造一切万物。然后显示这世间有遐侪黑暗，遐侪苦。上帝啊！你敢无爱？你既然是全能的上帝，敢无爱替阮甲这些拢除掉，互阮毋免活甲遮尔辛苦，然后人定定，或者系歹人，然后安尼作孽，毋知恁有即款诶，捌有即款诶想法无？上帝才会创造歹，互咱来受苦，歹对倒位来？ OK， 好，歹对倒位来？咱来讲歹囝对倒位来？真侪时阵，爸母生个拢嘛出来，逐个人看做宝贝啊。但是后来他会奇怪，当初几若10年用尽一切咧听咧栽培囝，后来他会定定拢甲爸母袂好势。 辛苦疼痛栽培大汉的囝儿，甲爸母的维持良好的关系，比如悬啊低，悬啊低。呀，好，歹囝对倒位来？歹囝甲爸母教，爸母拢教好啊，是安怎？这囝拢会变歹 ？Why？ 有当时啊，看到囝遐尼作孽，气到讲，啊你太毋甲甜死，啊无你甲甜死啊，看卖呢？他会遐尼作孽啦，啊你个，互爸母遐尼艰苦啊，啊你抑阁毋甲甜死？伫诗篇的内面有一个所在，巴不得老母将伊所生的囝，怎甲对迄个岩石岩石去，互伊死伫遐？ 诗篇，咱诗篇有即款呢，毋捌对吧？就看伊的所生的性命。OK， 咱今仔日用淡薄仔时间来想即个问题。为着解决即个问题，耶稣安尼讲：上帝国，则个耶稣佫用譬如伫咧讲，譬如是一个真好的了解，用真简单的道理来。 说明真好的理解，真困难了解天国的真理。OK， 那耶稣讲上帝国亲像啥？上帝国亲像有人去参与伫咧也好经济，啊明明也都拢是好的经济啊，经济拢去特选的啊，特买啊买上好的经济来，客伫已经规个拢整理好势的餐园。 将好的经济压落去，然后主人迄个萝卜走转来，才来讲到迄个麦仔大长吐穗的时，看见讲，迄麦仔内面都毋是拢麦仔，还有一寡皮啊，麦啊，甲皮啊。
这阮这做实过吼，有迄个野黄啊、布黄啊啦、烧草啦，遮囡仔知饲牛啦，才会知影讲皮仔甲马仔是啥。当迄个开始大丛，伫咧吐水的时，则我甲讲，伫迄个田园的中间，马仔，然后皮仔，皮仔是真歹的物，完全袂食的物。但是奇怪啊，主人伫野种子的时，拢敢咧野马仔子尔，皮仔对倒位来？拄则遐咧讲，所生的囝拢是逐个嘛宝贝仔囝，拢用宝贝咧饲大汉，是安怎会变歹囝？这世间都明明上帝创造的拢是人，所创造的拢是好，上帝佫看伊最好，是安怎后壁有遐侪歹走出来伫遐坏？上帝啊，这个罗伯讲，主人啊，用阮阮去甲遐的皮仔甲扣掉敢好？主人敢有答应？无答应，坏？为什么？佫留伫迄田园的中间，将一寡营养甲水分拢背去，为什么你还佫留伊？我想今仔日咱来考虑这个物。因为我是做事出身，我细汉的时，阮的田原来拢遮的物。阮是种稻啊，阮毋是野迄个马啊。阮细汉的时吼，行有迄个若行对迄个马仔远过吼，定定拢会去共偷挽迄个马啊，挽起来就从藏踮遮，当要行路，你知影迄个马仔若客踮遮，你咧行路伊会走对遮出来，你知无？你客踮遮，你做你行，伊就连伊就走对来到遮，你敢知影为什么？迄个马仔有迄个刺啊，你骑咧，你安尼拢，伊就怎家己就直走起来，囡仔拢伫咧算迄个物。OK， 阮是布稻啊，但是真趣味哦。你看这个皮仔甲马仔，因拄伫咧生长的过程，拄则咧讲，主人啊，你敢毋是伫敢若拢布好的稻啊，野好的马仔，他会伫遐有皮啊，歹的物。即个佫伫阮做事布田的人，即个皮仔袂伫迄个咱我细汉的时候，我布3丛的，阮阿兄因布5丛的，烧草我嘛烧3丛的，较细汉，国校国中，因烧5丛的。奇怪，迄皮仔咧生的时候，拢袂去伫迄个一丛甲一丛迄个沟的中央，袂皮仔绝对拢伫咧一撮一撮的。稻仔内面，伊拢甲你掺伫迄个稻仔内面，伊拢袂伫迄个沟诶，伊拢在迄掺伫遐。然后迄个皮仔的骨继续粗，细丛的时你看袂出来，着到伊大丛了后，你才看到照一支粗诶，拢也袂有结籽的时，你看袂出来，都敢若知影伊较粗。迄个叶啊是较长方形，搁较长方形。然后伊开始结穗的时，就知影讲哇，无小声起来。迄拢一步一步。即摆问题是讲，主人啊，伊敢若种稻啊、野马啊，啥事皮啊对倒位来啦？你若拢无即两种，你若无做主人若无野即两种马啊，迄个皮啊永远拢无存在。但是你但若有种，皮啊就会走出来。坏，耶稣咧讲，耶稣用安尼伫咧讲着上帝讲的道理啦。这个落去吼，迄个稻仔的根足单纯，皮仔的根足复杂。伊在马上顶根落去了后，怎啊拍甲规个？所以，阮咧四大人定定拢禁止阮这去抠，原因你要为着要抠迄个一丛两丛哦。你可能规网的迄个稻啊，就上了一大堆去啊，所以你就不得不就怎啊爱互伊存在伫遐。这歹吼，有当时啊，伊的存在吼，
让人很伤脑筋。你要除掉它很难，啊，你佫无可能去改变伊。OK， 啊，到最后自然到最后，你有看到迄叫做风果咋 ？OK， 到最后伫遮伫咧做分别，因为歹的面皮啊，伊会籽风假伊就飞进远去。稻啊，若拔穗的稻啊、切啊，伊就落伫头前，就伫遐来做好歹分离。安尼清楚啦吼 ？OK， 咱今仔日的信息是对遮。啊，因为一般咱也无做习惯吼，啥物是皮啊、皮啊，啊，咱毋知的时吼，啊，念都念无落来。OK。罗卜甲主人讲，请用阮远去甲遐个皮啊，甲烤起来敢好？主人讲不必，毋免。搁较要紧讲毋通。我想这有读圣经拢有伊个属灵的意义伫遐。罗卜要去烤，主人讲毋通。虽然迄是歹，虽然伊即摆要去做一项对主人来看是好的事。但是主人讲毋通，听候互因斗阵大长，到最后主人自然会处理。OK， 这个对咱的属灵的生活，对咱的性命有啥物意义甲提醒啊无？请留的，直到一日收收咧，然后规捆放火烧，独独干那麦啊，独独干那好的面。独独敢若主人心意下伊心意的果子，主人则要甲伊好好守伫伊的尺寸，守伫伊的国度。然后咱会当知影讲到一日，即个搁咧讲着，我讲譬如到最后，拢有一个恩典甲祝福；譬如到最后嘛，伫咧处理一个审判的代志。OK。到36节，遮个学生佮问耶稣讲：听候逐个人拢离开啊！学生甲耶稣讲：先生啊，入比，请甲你拄则讲的迄个皮啊、麦啊吼，啊，讲到火高，请你佮甲阮说明一下敢好？耶稣就讲：迄个野种的人就是人子，就是我耶稣。迄个种子就是天国的囝。种子麦啊，就是好的种子，就是天国的囝。上帝国的囝拢是好的。上帝国的内面的，上帝国内面充满的是恩典、疼痛。上帝国内面的拢充满上帝国的真理、仁慈、真的光。上帝的国内面有所有上帝应允，互这世间留伫这留存伫这个世间最水的物。上帝看伊最好，这是上帝创造。总是安怎样伫人的中间，伫人群的中间有遐多的哀怨，遐多的怨恨，遐多的冤家，遐多的痛苦绝望，是安怎样拢伫咱的中间？怎甲人黏伫人甲人的中间？那敢那个皮啊，拢伫迄个稻啊的稻啊长的内面共款。无论你到倒位去，迄个痛苦定定拢跟着我们走，惊吓不安、冲突定定拢伫人群的中间。这是耶稣讲，因伫咧问耶稣：这个皮啊，这个皮啊对倒位来？留意到即句圣经拢无讲上帝创造这个。这个对人造成遐多伤害，这个拢毋是出自上帝奇妙的手，因为上帝是仁慈的，伫上帝内面全善全然善良，伫善良的内面绝对无有虚假，无有奸诈，无有痛苦。啊，遐对倒位来？耶稣讲，迄是魔鬼伫人无注意的时，偷偷啊压伫人的中间呢。伫人无注意的时，伊偷偷啊，因为毋知咱怎样伫咧看魔鬼吼。
魔鬼拢安尼气压压是吧？敢是？魔鬼真缘投呢？魔鬼也真水呢。魔鬼充满各种各种会迷惑人，所以外口若伫咧讲着鬼吼，迄拢，你若鬼若真正遐尼歹看，遐尼互人惊吼，无人会活啦，逐个人惊都惊死。结果真正的鬼拢是会迷惑人，互人心羡慕，迄种比咱搁较缘投，比咱较水的啦，亲像咱这拢无机会。OK。魔鬼拢会化身，咱敢若亲像迄个披着羊皮的狼。伫即个遮，你都看到讲，真侪时阵，咱家庭内面所宝贝的人，他一个充满哀怨苦痛，然后甲听因的人的关系，怎啊直直疼你？这拢毋是出自上帝，迄拢是出自撒旦的作为。OK， 你毋当看讲哦，啊，恁囝伫倒呀？哦，阮囝足认真的，逐日拢足认真，转来就拢看伊关伫房间的内面，拢足认真伫咧看，伫咧读册。即摆问题，伊咧读的册毋知啥物册吼？真认真伫咧查电脑，啊！咧查拢毋知查啥物电脑。伫遐真认真拍拼的人，搞不好摕到真侪奖状甲学老的人，搞不好将来带来互即个家庭甲即个社会是足大的灾难的人。留意这对圣经内面直直咧提醒咱的。旧约圣经伫咧讲着，好的王，伊绝对是敬畏上帝。但敬畏上帝的人，嘛会做一寡互人艰苦心的代志。但是伊心内若有上帝，甲上帝的关系若真好，这是第一义，这是第一要紧的代志。因为人都爱追求要安怎甲上帝连结。圣经内面伫咧讲义人。义人就是甲上帝关系真好的人，甲上帝有一个合宜的关系的人，都讲就是义人啦。你我，咱是毋是义人？在伫咱甲上帝，是毋是会当定定每日三思伊的话，然后照伊的话去行？我想即个，然后咱也阁有咱的软正软弱，圣经袂甲咱超切个，耶稣袂甲咱超切个。我们无望咱中间有人直直咧追求圣人呢？那圣人哦，那是圣人，有当时也真歹斗阵呢。追求完美的人，有当时也真歹斗阵。啊，伫即个遮咧讲着要安怎样？伫遮伫咧讲着咱要安怎样防止？有当时啊，即个家庭都规个家族真敬虔，太出一个即款呢？但迄毋是上帝心意。迄毋是上帝教，嘛毋是父母教，家己毋知当时开始直直咧接受一寡对即个世俗来，对即个世界来，对魔鬼遐来，有当时啊，伊感觉好，就是伊感觉好，毋知直直刺激，啊刺激就去啊。伊阁继续，若阁直直领受着世界的恶恼，有当时啊，这恶恼的声若大，知识若精英的，后来造成的伤害。这是圣经直直咧讲，恁着警醒。耶稣讲，恁着警醒。OK。但歹人是啥？歹人是好人的不足。烦恼是啥？会有烦恼是因为你信心的不足。黑暗对倒来？黑暗是因为光明不足。咱即个遮若黑暗，电话切落去，光黑暗就无去啊，光来黑暗就走。好人若较侪伫即个所在显现，歹人都毋敢伫遮作弄。所以好甲歹，拢不是正做两个势力，黑暗甲光明拢伫遐咧相演。我望咱逐个人斗祈祷，台湾的立法院原来是好甲歹伫遐咧扭嘛，敢毋是 ？OK， 我望一摆搁一摆的选举的中间，好人若多，认同台湾的若多，另外迄个力就消失去。竟然咱永远伫台湾
食台湾米、啉台湾水的人，结果煞伫立法院，煞认同中国的，煞比台湾的较少、较侪，安尼苦难就直直出来。我想伫遮圣经伫咧讲，义人若多，百姓就欢喜；歹人掌权，百姓就吐气。我想你若看到遮个中东的国家，包括拄则我咧祈祷的中间，叙利亚，你若叙利亚，迄是咱圣经内面的亚述、亚述人、亚述帝国，看已经6000年前的帝国到即久，但是拢伫圣经的内面直直存在。到即久，因人民偌苦难，歹人掌权，百姓就灾难了了。所以，这个歹拢是因为人离开上帝，甲上帝离开哪远，然后人民就哪得袂到什么叫做真理甲活命。所以耶稣讲：“我就是世间的光，光来黑暗无去，光来互人看会到真正该行的路是啥。光的带路，光互人有安全感。是安怎咱点灯？”迄拢有一个心无伫遐，迄拢有一个象征意义伫遐。耶稣毋若干那讲伊是光，耶稣讲恁是光。所以耶稣爱咱学习伊，毋是咱家己主动的发光，是耶稣的光会点互咱，咱环照伊的光，带着伊的光，咱伫咧。所以基督徒就是另外一个世间的光。世间有黑暗，世间有伤害，但是咱要安怎正做带着光明的人？带来安慰、希望。约翰一书要讲上帝是光，所以你要看讲伫咱的信仰内面，咱是用发挥光的功能来关散即世间的黑暗，互即个互黑暗，无论你行到倒位去，因为有你的存在，有一群基督徒的存在，遐的罪恶就减少。所以讲基督徒毋但是光，佫是盐。然后要安怎消毒，还是讲？避免迄个怨恨、仇恨、冲突伫咱的中间发生。圣经直直咧讲的，只有疼会当消灭仇恨。疼，爱能遮掩一切的过错。毋是干那一个人疼，是你们要彼此相爱。所以这个彼此相疼，对倒来讲，上帝是爱。讲若有疼的人，就是上帝的囝；无疼心的人，袂晓发挥疼的生活的人，就毋捌上帝。不管你祈祷偌大声，无疼的生活甲行动的人，就毋捌上帝。因为上帝是疼，咱是上帝的囝，咱是天国的囝。圣经佫讲，这天国的囝，就是光明之子。所以，这个光甲疼，是基督徒一个真要紧的。然后耶稣讲：“恁若有好所行，圣人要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。所以好所行，行好伫人的面前，迄是一种的光，迄是一种的疼的行动，带来医治，带来各种的这正面。来，咱即个才有一个法兰西斯的祈祷本，咱斗阵用华语来读一下，好不？预备来，主啊。”使我做你和平之子，在仇恨之处播下爱，在伤害之处播下宽恕，在怀疑之处播下信心，在绝望之处播下盼望，在幽暗之处播下光明，在忧愁之处播下快乐。主啊，使我少为自己求，少求爱，但求全心付出爱。过来，少求得安慰，但求安慰人；少求被理解，但求多理解人。因为在舍去之时，我们有所得；在赦免时，我们便蒙赦免；在死亡时，我们便得重生，进入永生。阿们。所以我想这是一个基督徒，正做一个基督徒，正做上帝国度内面的人。有上帝的使命，伊伫耶稣基督十字架内面
重新得到塑造，重新生出来新生命，毋是伫咧哀怨黑暗，毋是伫咧咒诅黑暗，毋是伫咧敢若伫咧传说苦难，是伫黑暗中咱要点着光，是伫伤害中间咱要成做医治的溃烂。我想这是咱的祈祷，这嘛是信仰的实践。然后伫即个遮咧讲，咱都赢过所有的伤害，赢所停留的伤害，然后咱赢过了后，咱会受邀请来进入上帝国永远活命的快乐。OK， 好，咱来进入第二个话题，讲为什么主啊？为什么无用阮阮来甲遮个歹家律掉呢？无用阮阮出手甲遮个歹人甲扣掉呢？我想伫遮有几个原因。罗卜真好意，请求主人讲，请容允伊出手。耶稣讲，主人讲不必了，谢谢。因为任何一个人，伊若去摕到一个权柄，会当处理别人，这个人无久了，换伊家己变做独裁者。因为人摕到权，手里有权了后，定定拢会作威作福，然后借着任何的机会，变做欺压别人的工具。所以感谢上帝，耶稣伫譬喻的中间阻止人去做这项事。阻止人去替天行道。即摆咱看到中国，你无论创啥物，我伫即边去非洲，有去伫来到伫南非的时，伫遐甲一寡中国人斗阵，有带因做礼拜。还有一个据点是迄个宋尚节博士伊留落来一个福音的据点，我伫遐带因做礼拜，啊，甲一寡遮个中国的人伫遐，然后因就甲我踮伫咧对话，一寡因伫中国内部，逐个人开始去惊，讲因出来到伫非洲的一寡什物所在，然后因的手机内面马上就出现。因国内的大使馆、东使，包括国内遐一寡信息，都随时互伊。你都爱安怎？拢伫咧甲伊提醒一寡代志。我想讲，我伫国内所有的物件，拢互你监视掉咧。我买啥物，比一个，啊，因拢知。啊，怎来到伫非洲，也去是安尼，因去惊。是安怎样伫中国？随便你敢若去法轮功，然后你规个器官都无去。法轮功伫温哥华，因100万人、100万会员、200万会员、400万会员的时，我拢伫当趟伫遐甲因徛台赞声。因为中国的政府就是安尼，伊伫咧替天行道。啊，迄个搁落去了后，什么人若毋听我的话？什么人的主张甲我无相像？什么人的所做所行达对我的存在有威胁？我就要互你死，安尼，就甲对方当作罪人、歹人，就要甲律掉。即摆问题，Who say so？ 什么人？即个好歹人的标准向色的啦，向看的啦。今仔圣经我咧就咧处理即个问题，无容允人出手。OK， 互伊自然存在。咱台湾迄个时，咱台湾看228死偌侪人，是安怎遐人会死？台湾偌侪人用统匪的名，叫用毒死，叫遐早前害咱的遐
处置咱的遮一个一个拢走喺伫迄边，啊，到底反攻到落去啊！即马因家己走喺伫迄边，吃香喝辣。即马是讲伫遮伫咧讲到上帝的国度内面，阻止人突然徛伫一个立场，然后甲一寡人。这个是一个象征，毋通袂记耶稣的话，真侪时阵是象征。啊，咱即马这个是一个引申。第二，耶稣伫譬如的中间禁止人动手，抑佫有一项。有当时啊，咱目睭中看做歹人的人，伊无必然比咱佫较歹，你敢知？咱看做歹的，伊无必然比咱较歹。有当时啊，咱比伊较侪，是干那人无一定知尔。咱对人的怨恨，咱对人的安怎样 ？OK， 对别人有歹，咱嘛无一定是好。啊，伫即个遮愈来愈去，即世间规个挥发了去，以牙还牙，以言还言，规个拢痴迷甲无喙齿。所以伫即个遮保留一项，遮咧保留一项，就是讲。咱拄则伫咧讲到光，甲讲到疼，就是要安怎互基督徒不断通过咱的好的行为，直咧表现对人的疼，学习耶稣基督道成肉身临到世间，学习耶稣基督十字架顶的疼，咱直咧对即个黑暗的世间伫咧讲话，直咧对即个黑暗的世间、受伤累累的世间，互带来希望、带来温暖、带来医治、带来造就。然后，甲遐个人受感动了后，进入到伫上帝面前，徛伫上帝面前讲：主啊，多谢你，找你的圣者，找你的子民，通过因的疼，我感受到你的救赎甲恩典。浪子回头就是安尼。即咧讲到有当时啊，咱看做歹的人有时，伊会通过一寡人的疼。啊！你若感觉你疼这个人疼袂落去，你嘛毋通搁较批判，毋通去对伊有啥物，因为你疼袂落去的人，别人会疼。父母无法度接受5个的囝规定家家，父母已经无法度对伊关心，疼袂落去。但是家家遐有一寡人，通过信仰直直去遐咧关心啊！即个囡仔后来，到尾出来了后，煞全父母年老，顾父母顾上深的，陪上深的，就是即个早前5个的囝。所以伫即个遮切慢，即个是上帝国足大的恩典，伊也要搁留。上帝的疼是无限量、无条件的疼，伊也搁继续。若敢若有一寡人有信仰的人，伊直直对伊厝内培育的囝，直直也搁直直关心，直直借机会，直咧施以爱。施以温情，听后一日父母的年老，这个囝已经转来到伫父母的面前，然后伊过信仰的生活是父母早前想袂到。圣奥古斯丁老母为着伊祈祷流目屎18年，到尾啊，圣奥古斯丁到尾啊，变做世界影响世界足深的一个人。所以，伫咱的信仰的内面，伫咧保留一项是讲，上帝国，伊直直通过十字架，伫咧对咱伫咧讲，人啊，你毋通随便出手，毋通用你的方式出手，因为你有可能去伤当着真侪人，你有可能去伤当着真侪上帝所疼。耶稣基督已经为着已死的人，反正是互人跋倒的人。OK。嘛有一寡过去信仰真好、真有疼心、真言行举止真细正的，后来怎啊扯去啊？怎变甲互你想袂到的歹啊？亲像犹大，伫耶稣身边，竟然到最后出卖耶稣。一个耶稣会将钱袋啊交伊管理，你知影？伊是得到耶稣偌大的信任，甲规个团体的财务所交的人，你知影讲迄都真大的信任感。有拍算迄个人出卖，即咧讲到一寡人变换，所以即个拢抑阁你甲我，咱拢抑阁伫变换中。
咱中间什么人有一日会怎变比即马过加真好？还是咱中间有当时有人将来毋免3、5当、10当了，毋知变做什么款？互厝内艰苦心，互上帝艰苦心，咱拢毋知，所以且慢搁留地。迄个是上帝国对人真大的一个恩典期。不过继续，耶稣就是咧望，即马咱讲的这圣经的话，也是圣诞节，就是一摆一摆伫咧呼喊上帝国的百姓，望会当直直伫遐受唤起，然后直直受邀请，然后到最后，真正会当亲像耶稣讲，义人会当伫因的爸的国内面发出光来，义人伫上帝国的内面。OK， 所以伫即个遮最后伫咧讲到，迄个审判的最后的主权在伫上帝。上帝创造，天被上帝创造，然后到最后，上帝家己本身来裁决遮的代志。咱感觉迄个琼瑶，侪人读伊的小说。电影，伊即个动作对你有啥物影响无？你安怎想？生命的终局，即个耶稣的譬如，则拢换了伫咧讲到最后世界的终点。你甲我，咱人生嘛有一个终点。迄个终点了后，还是生命。琼瑶的性命是伊家己处理，他自裁。OK， 你感觉伊遮尔互人尊敬，影响咱遮尔大的人，最后做即个决定，对世界的影响是正面还是负面？负面吼。所以我讲的即个性命的转变，也搁咧转变的中间。所以一个人到底当时什么是好，什么是歹，拢也毋知。最后会当裁决这样的代志，敢若上帝尔。OK， 这你我咱今仔日嘛，拢也咧行人生的路，拢也咧行人生的路。会记得咯，下一步你我们都不知道自己会怎么样。所以今仔日这个圣经不断地咧提醒咱，咱就行行，战兢兢。咱也阁会拄着足侪代志，有真侪黑暗，真侪伤害，真侪什么物件临到你，总是朋友啊。耶稣的光在照你，耶稣嘛伫咧照互你，用爱胜过仇恨，用光明胜过黑暗。无论如何，孩子们啊，你们要站立得住。唔通只叫这世间的风，这世间的这物件，甲你不吹，亲像粗糠和风吹散，唔通对这个世间随波逐流。的确都爱常常提醒咱家己，徛在伫真理。耶稣基督道成肉身，一摆搁一摆，咱伫咧过圣诞，就是咧创这个。拄则我讲，琼瑶伊对家己性命的终了，伊是自裁。伫叙利亚、伫中国、伫北韩、伫台湾的早期，咱侪人的性命安全是他裁，落到悬的人、威权的人，伊要制裁你，他裁。即摆伫遮伫咧讲，像基督徒论到咱的性命，咱要注意一项：上帝啊，我的性命，我一生的这个。交伫你的手，互你凊彩。咱台湾人即个凊彩，我们说你要食啥？凊彩啊！啊，你敢无一个什么？凊彩啊？什么是凊彩？凊彩的意思是安怎创？是我有主张，还是将即个主张的权交互你？将即个主张的权，凊彩其实台湾人即个凊彩真。这是真高尚的一句真有雅气的话呢。其实这个凊彩哦，伊的正式的写法是迄个钦啊，钦佩的钦，迄是君王。
凊彩其实这个原来意思是，那敢若亲像你是我的君王，我将这个裁决的代志交互王你来，所以叫做亲王啊，你裁决。所以后摆你若要问我食啥，我讲凊彩，安尼你就做你啊哈，你有绝对的权。啊，咱伫咧讲咱的性命呢，上帝啊，请你凊彩，你凊彩。咱的性命的裁决权伫上帝，咱的性命的裁决权毋是伫中国的共产党，台湾的性命是伫台湾人民。最后，上帝固守。会记得即个，伫即个世界的官兵，所以那卡斯苏利亚即卖即个国王，因的家族已经统治50年，互即个国家崩到即个形，人民苦难到即个形，那安尼敲倒，望即卖是咧讲，望新的起来了后，即世间历史以来第一摆，骑奥多麦的军队会当甲一个正规的部队拢拍倒了咧。叙利亚反抗军是骑奥多麦呢，竟然骑奥多麦，去甲一个正规的国家的部队拍倒了，而且免3、5天就会倒坏。世间干了一摆，第一摆生目睭第一摆看。OK， 上帝主管这一切。毋望咱伫各种的情景下面，个人会当注意这项歹人甲义人。愿咱永远拢会选择徛伫义人是结连伫上帝，常常将上帝的话铭日三思。所以你若逐摆有一个情绪咧起来，想要安怎样的时，请你先安静1分钟30秒，想想你要做这个动作以前，你有圣经查的根据啊无？有圣经查伫咧支持你来做这项代志啊无？安尼，这个你若会当定定有即款的演练，表示你咧做啥物代志，真正有伫咧铭日三思上帝的律法，用上帝圣经的话来引带你我的脚步，然后才讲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他的律法，这人安怎变为有福。伊要亲像一丛树栽伫溪水边，照时结果子的。记得圣经内面直直咧讲的一个印象是结果子，而且是结好果子。然后就讲对恁所结的果子来认捌你这个人是什么款。所以，阮这已经退休的啊，咱这已经退休的啊。所剩的年日毋知剩偌济。注意讲，咱有法度通结出什么果子。互人通过咱，看起咱真正是上帝的囝。OK， 愿时阮的主点伫咱，圣诞已经要到，咱备办心，主要所来，带来迄个宴下上帝国宴下的邀请。有一个咱会阁拄着耶稣，耶稣阁来，迄是审判。愿咱伫审判的日，咱真正互伊讲好。好过真中的萝卜，咱三角来祈祷。主，阮将阮的性命交伫你的手；主，阮将阮的人生的脚步交伫你的手。愿你的光带阮行头前的路，愿你的话成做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逐摆阮要行什么路，做什么代志，讲什么话，大声找着你的话，然后带阮去行。我用欢喜的心，伫咧等待耶稣的降临。感谢阿罗靠主圣名，阿门。